留下礼物，带走记忆。本期汇报：此行河南洛阳游钓完美收官。临走之前，给河南的钓友留下100包金泽浮水替尾和全新的凯林 KR 路亚竿一只，型号是 C692ML。后续所有钓友拍摄放流视频都可以联系 LAB 官方或者是小店客服领取金泽替尾1包。阿龙作为一个路亚新手教学类的主播，为了掌握各地区的舆情变化，给全国各地的粉丝答疑解惑，游钓全国，至今足迹已遍布安徽、河南、河北、山东、湖南、湖北、广东、江西、江苏、浙江、上海等大部分知名江河湖泊的水域，为此付出的艰辛和代价只有自己知道。LAB 是由我的名字和路亚实验室的英文缩写。目前在售的产品有金泽替尾、芒系列根钓钩、瑞系列曲柄钩、冠系列牵头钩，还有3款米诺。金泽浮水版已经上市了，沉水版将在月底上市，还有 P1 线已经测试了有半年了，预计在年底或者明年开春正式推出。届时将会出现真正意义上的口粮线，满足99%以上的作钓需求。所有 LAB 的产品开发，阿龙都全程参与，因此导致今年出门游钓的次数呢很少，因为实在是太忙了。明年产品和幕后走上正轨之后，我将增加游钓的范围和次数。做产品除了我到处钓鱼，知道现阶段各地的舆情需要什么样的产品，为几万新手钓友答疑解惑，知道他们需要什么样的东西。除此之外，也是为了有持续的资金来源，支持我能继续把这件事做下去做好。所以一切还要依赖在座的各位，阿龙在这里感谢了。